嘉文伊大早，唔那是我的婚姻，我的囡仔，嘛是叫害死的。这资源回收桶内面，我若逼资料，是教人安怎老体活啊？囡仔无去这件代志，就唔是表面上看的这么简单啊。我希望你会当斗相共叫嘉文一个名声。你老体真正原因有食过胎药，你去食老体药的原因，囡仔不是我，江宏杰。3立台湾台29频道，拜一到拜五暗时8点，炮声山多利家店。